在韩国有一种独具特色的传统早餐，那就是牛血汤饭。这道菜使用新鲜的牛血作为主要食材，搭配热气腾腾的高汤，一口下去，辛辣的感觉让人瞬间暴汗。尽管对不少外国朋友而言，牛血的味道可能有些难以接受，但在韩国这样的血料理却是深受欢迎的，曾经甚至是贵族们的美食。随着时间的推移和经济的发展，牛血的价格已经不再高昂，这使得牛血汤饭逐渐从高端餐桌走入了普通百姓家，成为韩国代表性的平民美食之一。在京畿道的一个热闹市集中，有一家小摊贩因其新鲜的食材和实惠的价格而闻名遐迩，已经火了整整30年。每天早晨6点，摊主一家就会带着满载的食材来到市场，他们坚持使用新鲜牛大骨熬制汤底，对食材的选择严格把关。摊主甚至亲手酿造甜米汤，不断根据顾客的反馈优化调整，使之成为顾客必点的饮品。牛骨高汤已经开始沸腾，其表面聚集的杂质形成了厚厚的浮沫。细心地撇去这些浮沫，汤底的腥味便会大幅减轻。这时是牛血菜汤展现风采的时刻。牛血本身富含大量的凝血蛋白，只需暴露在空气中约20分钟，就能自然凝固成坚实的状态，其质地柔软且类似豆腐。判断牛血是否新鲜非常简单，只需看颜色是否鲜红均匀，表面是否光滑紧实。而生牛血的食用方法也十分简单，通常只需将牛血切成小块，直接投入滚烫的牛骨高汤中炖煮大约10分钟。当牛血颜色变成深红时，迅速捞出，这样可以保证其质地既有弹性又不过硬。在韩国料理中，芥菜是一种经常出现的配菜，它因其经济实惠和清脆的口感而深受欢迎，常被誉为厨房中的黄金搭档。摊主会在前一晚提前腌制，使芥菜富含独特的风味。在使用前去除菜根并切成小块，与牛血一起下锅炖煮。此外，为了增加菜肴的风味并去腥，会大量加入辣椒粉和白胡椒。这种辛辣的口感既能去腥又能激发食欲。在韩国，几乎所有的传统菜肴都会搭配豆芽，这并不是因为特别偏爱豆芽，而是因为韩国的土壤条件较差，大多数农产品需要进口，价格昂贵。豆芽因其价格相对较低而成为常见的食材。大葱也是常用的调味食材，能够有效消腥并瞬间提升菜肴的风味。在缓慢的小火煮至半小时后，一锅醇厚且辛辣的牛血菜汤便可端上餐桌，香气四溢。随着市集的人流日益增多，摊主也纷纷开始了一天的营业，迎接着早晨的客流。在这里，只需支付5000韩元，顾客们就能尽情享用一碗热气腾腾的牛血菜汤。大家通常会在碗底铺上一层米饭，然后浇上满满的菜汤，这样的组合让每个人都能大快朵颐。许多住在附近的居民经常会专门来这里打包牛血菜汤，有的甚至提着大桶前来购买，把这道美味当作一家人丰盛的早餐。对于熟悉这家小摊的老顾客来说，他们还会额外打包一些米肠。米肠作为朝鲜民族的传统美食，以其清淡鲜香和微妙的甜味闻名。时而早晨来上这样一碗牛血汤泡饭，是不是别有一番滋味？点赞加关注，平凡巨星录。